到天地的阿爸天父，爱我们万物设计的主耶稣基督，此刻运行在我们中间的圣灵保惠师，我们感谢你，感谢你今天给我们这样的机会，可以来分享台北的经历。主也是让我在这次旅途中真的是有的平安，也感谢你，主你借着这样弟兄姐妹的祷告和支持，主你让我有机会去到台北，让我有不一样的看见。主恳求你亲自的使用我，恳求你使用我的嘴来传讲你的话语。主你也是让我传讲你的，主让你在台北的这样的作为。主你知道我里面有很多的紧张，我从来没有这样讲台分享的经验。主恳求你来亲自的帮助我，主真的知道不是我在讲，主乃是你自己在讲。主恳求你给我平安的心，主你让我做这样教会的祝福的管道。求你让我将这次经历可以讲出来，也是鼓励更多我们弟兄姐妹。主也是鼓励我们的伯特利的教会。主也是借着这样的意象，主真的是求你传递这样的意象在我们的中间，让我们不只是把眼光放在自己的身上，也是让我们常常的走出去，可以看到别人的需要，也是常常的为别人代求。主你真的是说你要先，主要你说让我们先求你的国和你的义，其他的一切主都会加给我们。主求你让我们积累财宝在天上，主求你的圣灵也常常的感动我们，让我们做一个朴实的基督徒，让我们在宣教上有份，让我们在你的荣耀上有份。主求你也是保守接下来的时间，你的圣灵亲自的运行在我们的中间，你的平安也常常的与我们同在。感谢神，祷告奉主耶稣名求，阿门。大概大家会的大部分人都知道，我是在圣诞期间有一次可以去台北短宣的经历，然后我经常会忘词，所以我要看着稿子。那这次是我们在2013年12月23号到2014年1月3号一个跨年的圣诞节假期，我有机会到台北去和6位我们总共是6位德国不同的华人教会的姐妹一起来到台北。6位姐妹分别是柏林的，就是之前在汉堡的胡琼，很多人应该都认识。对，可以指吗？这是胡琼，然后这个是法兰克福的邓小佳姐妹，这个是法兰克福的冰玉姐妹，那个是在纽伦堡的一梦姐妹，然后这个是接待我们的胡老师，这是接待我们的梁老师，然后这个是在奥堡的慧文姐妹，然后这个是我，这2位是我们一起到山上的时候有就是一个迦南福音学生中心的2位带领，这个是梁牧师，这个是梁师母。对，然后这次机会是张福森老师组织的，然后对张福森老师大家应该都知道，他联系的胡老师他们一直认识胡老师跟梁老师，所以我们有机会6个姐妹一起到那边去一次短宣。其实说是短宣，更多的像一次观摩，因为其实我们自己真的做不了什么，我们去的时间也很短，我们也不了解那边的文化，就是其实自己还是一直在适应，包括那边气候什么的都是跟我们想象中很不一样。那对我来说，为什么我们要去这次短宣？有很多人就说，你干嘛？你就刚来3个月就又跑回亚洲去，为什么呢？那这是圣经上神给我们的旨意，神给我们的神说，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那神的旨意是很清晰的，他说你们要去，不是说让别人要来。是你们要走出去，你们要勇敢踏出这一步，是万民做我的门徒，并不是只是说我们的福音就在华人中间就传递，就不出去了。对，我特别喜欢下面这句话，他说，如果每个基督徒都停留在原地，只有和他们类似的人分享福音，福音是永远无法传遍世界的。有时候我们必须起而行。那我也想，如果不是那些西方的宣教士来到中国，我想中国现在还不会这样的这么多人的信主，这样子的对基督徒有这样的作用。那我们，对我想还有一点想分享，就是我觉得去这个词好像
以前大家就觉得好像离自己特别远，但是我一直是到自己真的来到德国，才有一个，之前都是自己一直待在中国嘛，所以我就觉得去好像就只是出去一下又回来这样子，就是一个很短期的一个概念。但是来到德国之后，发现真的是我自己在走出去了，我在接触不同的人，这个时候也真的开始给我一点普世的一点概念在里面。然后大概的介绍一下泰北的情况。泰北是在泰国的最北部，就是我们去的地方主要是泰国的最北部。这个绿色的地方是我们飞机降落的地方，就是清莱机场。大家看到真的是已经在泰国很北的地方了。我们主要去的是清莱府和清迈府，他们那边就是相当于中国的省的概念，就是叫府。我们其实一直在跑，所以有一个规则地方。那我们这边泰北的情况，其实主要是两个少数民族，我们接触的主要是两个少数民族，一个是阿凯族，一个是傈僳族，是他们的传统服饰。然后对，其实之前我对泰北的印象，我之前想去泰国的话，肯定会有很多信佛教的，但是跟我想象中远远不同，他们很多人都已经信主，因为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说过赋能人？对，赋能人是一个英国籍的宣教士，他是09年5月份来到云南，在云南的时候，他首先是那边已经有驻扎的一些宣教士，但是发现他跟汉人传教的时候很少有人相信，所以他就转向傈僳族，包括他们发明了拼音文字，翻译了马太福音，就翻译了特别多赞美诗，后面会看到他们的赞美诗。所以就是很感恩的是看到这些民族，他们可能像我们去的村庄，可能40多户人家有20多户都是信主的，然后让我觉得特别不一样。那我可以讲一下我们都做了什么。对，我可以再铺垫一下泰北的情况。他们那边特别冷，就是冬天特别冷，就是或者说温差很大。我们本来想着泰北嘛，肯定特别暖和，然后结果过去了，晚上就是4、5度，特别冷，而且他们那个房间都是上面是透风的，所以那边没有温差，晚上就所有人都在感冒。对，然后我们去那边第一天做了一些探访的工作。这位老奶奶，她就是当地的应该是阿卡族的一个居民，可以看到后面这些都是茅草房。他们其实像我们穿的都很厚，因为很冷。他们晚上真的我不知道他们是怎么样度过的，真的晚上超级冷。他们的就是这边的情况，因为他们是其实在差不多在海拔400米的高度。然后他们相当于在山上了，很多的年轻人都是出去曼谷这样的大城市去找工作，甚至有一些人是做传道人这样子，所以家里面基本上只有老人跟孩子，这边看不太清，所以家里面只有老人跟孩子，所以无论是农务啊，或者是家里面的家务，都是一些就是没有特别大劳动力的人在做，他们也是自己挺辛苦的。然后这边贫富差距也特别大，其实这是一条路。然后路的左边就是一个豪宅，路的右边就是一个茅草房。所以，因为这里曾经是金三角地区嘛，是金三角地区，所以包括贩卖毒品呀，很多人就可以暴富，然后有一些人就特别穷苦。真的看到一条路的两边，就同样对称的位置是这样的景象的时候，让我们觉得很揪心。这是刚才这个茅屋里面的景象，其实还是很整齐、很干净的。他们挺出乎我们的意料。我们本来以为可能山上他们的条件比较艰苦嘛，可能大家也不会很干净，但是他们的洗手间比中国还要干净，真的很干净。这是两位，其实他们2个是中国人，我记不太清这位是梁大爹，应该是从云南来的。这位好像是我记不太清是从中国的大陆来的，他们是当时的国民党逃离的时候，对，留在这边，他们走出去。这个是国民党帮他们建的房子，对，他们留下来，所以他们其实生活条件，这一对夫妇在这里生活条件不算很差，就算都可以应付。对，然后他们包括家里也有洗衣机，条件没有那么差，但是他们的儿女都不在身边，他们特别的需要人去。可以帮助他们看，就是甚至是只是去看看他们，他们都会特别的感动。对，然后第2天我们去了福音的戒毒所，然后
就是我想知道大家对戒毒所的概念是什么？是不是很凶恶的一群人？然后对，但是其实特别出乎我们的意料，就是我们在戒毒所唱赞美诗，然后就是不存在分享的见证，我们每个人都有分享。就是这个是戒毒所他们早上的应该算礼拜吧，就是你看到他们其实都很整齐。然后他们的书其实放得特别特别整齐，然后看起来特别特别干净，也是让我们觉得有一种军人，就是有点军事化的管理。他们每个人不是说被迫的留在这里，而是说他们都可以，其实他们都可以走。如果他们想走的话，他们随时可以走，没有说一个铁栏围着他们。包括前面看到这些，完全没有一个正式的门在，就是有形的把他们留在这里，但是他们都愿意留在这里。就真的你看到福音的大门在这里彰显的时候。真的觉得很不一样，我们想象中就他们好像会很让人害怕什么，但是他们其实都很腼腆，但是他们的诗歌就特别特别有力量，就是很难想象的一件事情。对，这是福音戒毒所里面的一些场景，其实风景还是挺漂亮的，因为那边就是它的冬天还是有很多的植物，就是很大的一个沙市。后来我们有去一所中文学校叫怀恩学校去教小朋友，然后就我们有分到不同的班，这些小朋友他们很单纯，但是他们其实也接触了很多的不同的，因为有不同的学校不同的短宣队来到他们中间，所以他们其实也知道了很多，他们都知道 Facebook。对，然后还有问老师们他们的 Facebook 号码是多少？学生就相对来说还是很单纯的，然后而且最让我觉得特别不舍的是，我们只教了他们两个晚上，结果第二个晚上的时候，很多学生都问说，老师你们明年还会不会来？然后就他们的其实大家都会很难过，因为大家都说不好明年还能不能来。但是学生只是2个晚上，他们就对你有很充分的信任，他们对你有很充分的爱，他们就握着你的手，他就问你明年还要不要来？其实让我觉得会很扎心。对，也是觉得如果我只是去这样的一次，有多大的意义在里面？所以我也是鼓励，如果有机会，大家也可以，就是希望可以长期的，或者即使不是同一批人，那么可以长期的对台北有一个这样的支持。然后我们其实有做了很多见证，就是我们圣诞节那天晚上的一个圣诞节布道会，那边他们的诗歌，因为台北就是很接近热带了嘛，就已经在热带了。我发现真的是越往赤道附近的人，他们的赞美是很活泼、很有感染力的，他们就身体整个都动起来，然后就觉得你就都想跟着他们一起跳舞，这种感觉就很活泼，很有张力的。这是我们在做见证，这个是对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很多人在里面一起来有这样的布道会，这些是孩子们，然后后面都是有大人们。然后这个是一个拉祜族，就是不同于阿卡族和傈僳族，他们的一个，他们是比较在那边比较少数的一个民族。他们在这边他们的献诗简直就是天籁，就觉得特别美。而且你看这一群，他们大妈大爹，他们其实应该是不识谱的，但是他们能够唱出他们是和声，我忘了是4个声部还是2个声部，但是真的特别特别声音特别特别美，就觉得他们愿意为主唱就是献出这样的歌声，他们不是，我真的觉得不是靠着自己，因为他们根本就不识谱，他们能唱出那么好听的歌声，我觉得真的是圣灵在里面有感动。然后之后我们就上山了，这个是在山下，就是它差不多在海拔400米的高度，就还算比较山上，但是没有那么冷。然后圣诞节过完之后，我们就去山上，有一些在礼拜堂有一些分享。这个是我们住的地方，叫Salmon，就是他们那边的语言叫 Salmon，就是这是一个礼拜堂。我们住的，大家很好奇我们住的条件，其实对还好，没有很恐怖。这个是我们都睡在地上，我们只有6个人，其实都睡在这里。然后其实地上很冷的，我们铺了一层又一层被子，然后铺了一层又一层衣服。这是我们就是吃饭和喝水，我们都是用这些锅来煮，包括我们洗澡其实都是用这个水煮了。
然后去洗，就是其实也没有，就什么都没有，就是一盆水，你就自己洗吧。对，这就是我们洗澡的那个，没有说一杯水让我们一天过，对，在山上的时候我们有去了，以那个相当于为一个根据地去了不同的地方。这个是我们在参加傈僳族的敬拜，他们，这个你看其实大家都有穿传统的服装，他们这个礼拜堂其实特别小，站的照的这个地方其实已经是它的尽头，差不多就是这样子，特别小的一个小房间。那他们，对，我们有在这边献诗。那我觉得特别感动的也是他们，很多人敬拜完之后就愿意留下来说，请我们为他们祷告，因为他们觉得我们是从外面来的，可能他们觉得我们比较有权柄，对，他们很多人就特别有信心。我们差不多礼拜只有一个半小时，因为我们祷告都有1个小时，就很多人过来就说为他们这样的需要祷告。他们真的特别有信心，包括这一位，他的眼睛是有问，但完全不能看见，他就一直留在那里，就一直等其他人祷告完了，他就说他的需要，而且他从来也没有说为他的身体来祷告，他只是说为他的家人，包括他的家人祷告，然后包括为整个教会，这是教会的同工。那我觉得特别的，他们信心特别的大，就是真的是让你看到就觉得特别的感动，这些都是他们愿意留下来，就请我们为他们祷告，因为他们觉得然后这个是我们当时在敬拜的时候用的赞美诗，诗歌本，其实大概有300-400首，这个是傈僳的文字，其实就是大写的罗马字母，就是英文，其实对大写的英文字母有一些不够用的话，他就把英文倒过来。其实看不太清，但是可以看到这个是倒写的 L 和 R， 基本上就是这样的一些，其实看起来还是比较好认的。但是我觉得当时我拿到手上的时候，看到300多首的赞美诗是已经翻译好的，然后觉得福音真的已经在这个地方传了很多，已经很兴旺了。对。后来我们有到晚上，我们在晚上有到各个家，因为我们在山上，所以在那个村庄差不多有10多户人家，我们到每一户人家门口去报佳音。不知道这边有没有报佳音的概念？就是我们去对，就去那边唱歌，然后为他们祷告。这个是在为他们，对，这个是对，看之前这一户家庭还是家庭比较好的，他们有自传，但是后面就会他们条件比较艰苦。我们也是觉得真的在山上我们都冷得不行，但是他们晚上我不知道他们怎么样去度过这些晚上。然后最后我们就看年的布道会，对，因为很快因为圣诞之后马上就是新年了嘛。所以我们做的在圣诞布道会上，其实不是我们在组织，基本上虽然刚才最开始的那2位杨牧师跟杨师母他们在组织的布道会，我们能做的就是我们去上去讲见证。他们的布道会其实更像于一场新年晚会、庆祝晚会一样。我们做了一些事情，就比如说我们唱了一首泰文的诗歌，因为我们都不会泰语，所以我们把它写成拼音的形式，然后唱一首泰文诗歌，可以给大家听一听。现唱，就是这个。
车到我们愿意去付出这样的时间，这样的就是唱他们语言的歌。差不多，其实我们做了很多，但是可能我不太会表达，然后其实很多事情我都没有讲，然后就是我们其实，老实讲，然后还有我们最后一天离开的时候去探访了这个江南福音学生中心，其实从上山开始，那群孩子就差不多有80个孩子就一直跟我们一起，他们这是一个福音的学生中心，有点像就是他们。一整年其实都在这个福音中心度过，他们可能1年只能回一两次家，然后所有人都生活在一起。所以这边是他们洗的衣服晾的，就是特别的整齐，特别军事化的感觉。他们都特别的懂事情，然后也是特别会服侍别人，就不是那种像国内有很多其实孩子是很娇惯，但是他们的孩子就特别的会体贴别人的心思这样子。他们条件其实也算比较艰苦的，就是这一栋还好，但是外面很多都是茅草房。这一栋你可以看到，其实大夏天是很热，不是，就是台北的冬天的中午还是很热的，这样子其实里面是很闷的，可能一个房间有60-70人有，特别大的一个房间，有很多的床铺。甚至他们那边床位很紧张，甚至像小孩子、小女孩，他们只能一个床睡2个人，就是一头睡一个，另一头睡另一个。他们孩子们，这个是他们为我们在烤这个东西叫粑粑，就是类似糯米糍的东西，他们在为我们烤，让我们觉得就是特别感动，因为我们从来没有说什么，但是我们当时是晚上很晚回来，他们就这是早上，但是他们经常晚上回来就帮我们烤粑粑。给我们吃，然后我们每次吃完饭，他们会帮我们端上一杯茶，特别感动。然后这个是他们献诗的一个情况，是我们也是最后快离开的时候，对他们，就是大家可以看到他们其实站的都很，包括他们都有侧着身，有不同的角度，就是这一群孩子其实是特别有组织、有纪律的。我觉得他们在福音中心，一方面是认识，另一方面是自己是被建造、被预备。很多人都是出去之后就可以做传道人，去读神学院，然后做传道人，然后就觉得特别好。现在都特别好，帮我放那个。他们在敬拜的时候，就是唱了这首赞美诗。当时因为所有人都是弟兄，因为我们去的戒毒所那个是只有弟兄的，但有一个只有姐妹的。他们唱的是特别有力量的，但我觉得，因为他们毕竟是都有这样的背景和经历的人，所以他们唱出的诗歌真的是用自己的生命在唱。他们觉得，哇，真的是，就是怎么说呢？对，真的很震撼人心的。还有另一个视频。
就是我们最后一天要离开的时候，他们孩子们真的就是可能看不太清这个，但是这些是我不知道这个叫什么皮糖之类的，他们孩子们都是坐在后面的车斗里面，80多个孩子，可能分了4、5辆车，他们都是坐在后面的车斗里面。当然说，白天的时候还好，但是晚上的时候其实是很冷的，他们其实都穿得很薄。你看到前面，他们其实我们都穿的跟这边的冬天一样厚，但是他们都穿的就只有春秋的衣服，他们也是条件真的还算挺艰苦的。然后就讲一下我这次本身的一些，就是跟自己想象中很不一样的地方。我本来以为我们可以有1对1的这样，传福音的机会，但是其实我们因为毕竟我们文化都不熟悉，然后语言也不是那么的流畅，所以更多的是这样大型的布道会做见证，还有唱赞美诗。其实我们自己真的没有能够做什么，但是，我们之前也是很怀疑自己来为什么要来的意义有多大，但是一直到那个杨牧师他就跟我们说，其实你们来，就是你们过来已经是对他们很大的鼓励了，而且对他们来说，他们的经济条件不是很好了，让他们看到就好像是说。就是相当于从大城市来的人，而且又是甚至是很多人，甚至我们中间有像做博士的，然后已经在读硕士的，对他们来说都是，就是在身份上其实是对他们已经是一个鼓励了。所以其实我们过去去探望他们，其实对他们来说就已经是灵命低落软弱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去鼓励他们。然后另一方面是我们。也特别的被服侍，就是我们吃饭的时候，这些孩子们他们会特别积极的帮我们去预备这样的饭食。我们自己其实什么都没有做，我们只是他们预备好了，我们会去吃。因为有80多个孩子嘛，所以我们就是这一排一排的竹桌子，他们把饭什么都盛好，所有人都过去吃，就特别被服侍。然后另一方面，我是看到福音进去之后，在对这些民族的，就是有很大的一些。影响，包括他们有很多以前，因为少数民族有很多的，他们原来是崇拜自然崇拜的。当福音进去之后，其实破除了他们很多一些不好的习俗，比如他们就觉得不能够修厕所，他们要在外面怎么样？对，不能修厕所，包括门前不能有水沟，然后还有甚至更夸张的是说，他们的如果生了双胞胎，他们认为是一个不好的迹象，所以他们必须把一个孩子杀死。对，但是福音进去之后，就是与神的爱，一个是说感动他们，另一方面，像杨牧师他们带领，就是他把福音传进来之后，就跟他们讲，说你们看外面的世界，就是更加有钱的，像大都市曼谷啊、上海啊这样的大都市，谁家没有厕所？就是以这样的更好的情况来告诉他们，不是他们想象中那样子的很愚昧的一些想法，所以福音真的改变了他们很多。像原来一些房子，他们都不能够这样有角度的建，他们必须要完全的平行的建。但是对很多的迷信在里面，但是福音进去之后就破除了很多的不好的习俗。对，然后就差不多是我大概的新分享，大家知道我口才不是那么好，也没有那么多的。对，那我就是想介绍一个概念是普世基督徒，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这个说法。其实，尤其是当我们从自己的家乡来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就不再是一个只看自己家乡的一个人了。我们其实普世这个概念对我们来说是很近的。那普世基督徒是刚才神的大使命是说要去得着万民，不是在自己的民族里面待着。所以普世基督徒是将神将神要得着万民的目标作为自己做决定时最重要的优化，优先来。考虑的门徒，真的，就对我来说，普世基督徒更多的是当我来到德国的时候，去看到不同的民族，不只是华人，不只是德国人，不只是印度人、巴基斯坦人，当我看到所有民族和神的所有的心意的时候，真的才开始有一点概念的。那普世基督徒，大家好像听起来特别大，其实也真的没有那么大。像他其实普世基督徒每个人都有的4个角色。分别是差派者，就是因为不可能说每一个人都出去嘛，没有，可能有很多人因为学习上或者工作上或者经济上就有压力，他们不可能所有人都出去，那么肯定要有人差派。差派者第一个是说从祷告上来支持他，还有在经济上支持他，另一方面还有从行政，包括就比如说后方的一些的安排这样的事物，其实
参拜者都是可以去做的，就不只是说经济上的一些支持。那个很重要的角色就是出去者，大家这个都很清楚了，就是说走出自己的本族本邦，到外邦里面去，包括很多未得之民，就是大家都有听过10、40之窗，到未得之民里面去把神的福音传出去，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角色。不是说中国有很多还没有接触到的人，我就只是把眼光停留在华人里面，我们也是要走出去，去看到别的民族的需要，要不然福音就只能停在这里。另一方面是欢迎者，就这个角色也是特别重要的，而且对我们来说是特别现实的一个角色。我觉得欢迎者，它的定义是说，从其他未及之民来到自己民族群体的人。我觉得对我的提醒是因为我周围有很多的巴基斯坦人和印度人，甚至很多小国家来的人，其实很多人都是，尤其是印度人，他们很多人是没有听过福音，或者是说或者巴基斯坦人，他们很多人是穆斯林人。那我自己常常也是会觉得，那我要更多认识德国人，我就不去认识这些巴基斯坦人、印度人，他们英语又不好，我也不想听。但是其实我里面圣灵其实在提醒我说这是不对的。因为神不是看每一个人，不是看他的肤色，不是看他的语言去爱他，神爱他就是因为他是神所拣选的。然后对我的提醒是我真的也是想去像真的有意想认识德国人的那样的兴趣，想认识巴基斯坦和印度人嘛，这是对我的很大一个提醒。然后动员者的话，其实包括我现在做的角色也就是动员者，我不可能一个人，我所有人做所有的角色。我也是邀请大家一同参与到这样的普世基督徒的一个计划里面，因为神的心意是要得着万民，不是我们自己一个人。所以我邀请大家，我可以讲一下我们可以为他们做什么，大家也可以一起为他们来祷告。就是首先刚才我有提到这一对夫妇，我们第二次我们要离开要去上山之前，我们就路过他们的家的时候，他们让我们留下来坐一坐。后来真的。他们竟然哭了，因为很少有人过来看他们。这一位老夫老妻，他们的儿子其实都有在做传道人，然后他们其实家庭条件也不错，因为都有洗衣机，什么都没问题，不是那么的辛苦，但是他们其实特别的缺少别人来探望他们这样的爱，因为整个村庄里面全都是老人和小孩子，没有年轻人，都有很少年轻人，只有过年的时候可能回来几个孩子来探望他们，所以他们平时只有2个人自己做所有的事情，他们其实特别需要别人来关怀他们。然后这张图是这个学生也是在傈僳族的传统的家庭里面，他们没有特别多的生计，他们只能是说靠做一些小手工来卖，然后价格其实真的很低很便宜，所以他们其实我不知道他们的收入是怎么样去应付整个的花销，我觉得他们也是特别需要一些经济上的，可能一些这样经济上的风险，尤其是后面就是大家可以看到，这是我们之前住的房子旁边的房子，真的是就是四处透风，就夏天当然会比较舒服，但是冬天我觉得就很冷。另一方面是，我想提到这个是我们之前有提到的一个傈僳族的一个敬拜的一个场地。他们其实没有自己的堂，这个是在山上很艰苦的一个地方。他们是把别人的房子买下来做一个礼拜堂。那他们就是这个村庄是有40多户的人家，有20多户人是信主的。但是他们特别有信心，他们想要自己可以有一个建堂的，就他们有建堂的需要，也是请大家为他们祷告。他们特别有信心，想让另20户人也要信主。所以，就是他们就想，那他们其他人信主的时候，肯定需要一个更大的房子的时候，他们希望可以有自己的礼拜堂这样子。但其实这个堂已经是坐满，已经是完全满了的情况。那如果有更多的人信主的话，其实求神可以能够对他们来开道路，也是让他们然后他们在经济上也有一些压力。如果有人有感动的话，可以下来再找我分享。然后最后一个也是邀请大家亲自的，也是不一定是台北，但是还是邀请大家一起走出去，不只是停留在自己的事情上。当然我知道每个人都有很多的困难，每个人都会软弱，但是如果我们是一直拿着自己的软弱说，那我现在还很忙，我很多的事情不走出去的话，那我觉得神
怎么样去使用我们呢？就是神给我们的祝福，我们都把它扔了。所以我也是，就是邀请大家，的确我们是很忙，那我们能不能在忙里面偷闲的时候去看一看周围的人，也是去看看外面的情况是什么样子的。所以也是邀请大家可以，台北欢迎你。这个是梁老师跟胡老师，后面是我们姐妹还有一些孩子。所以台北那边气候还是挺好的，就是因为就像冬天这边的叶子都脱掉了嘛，那边还是有点像春天，挺绿的。所以邀请大家不仅在祷告上支持他们，也是挑战大家可以常常的，也是纪念他们，也是有机会的话也可以自己走出去去看一下。好，那我们感谢主，让彩椒姐妹今天可以有这样的时间给我们分享啊。那这是一个对我们大家来讲是很好很重要的激励。各位，我们常常在圣经里面都读到，刚才提到很多边的大使